再次向这一个伤亡者及其家属深切的致歉。经过难熬的一夜，台中市长林佳龙面露疲态，对着镜头再次道歉，但再多的歉意却也挡不了外界对台中市政府要求赶工才会酿祸的质疑。我希望在2018年的年底之前就能够全线的来试运转。审计部原本预定2020年才可以完成的台中捷运，林佳龙上任后一个多月，对外承诺希望可以赶在2018年之前完工，而这刚好也是下届市长选举年份，遭到外界联想其中隐藏政治考量。不过上午林佳龙对外严正否认，因为呢，整个就是土地的取得和这个工程的流标，所以导致必须延到2020年才能够完工。那我们上任之后，就是努力希望能够达到原来北捷，它的一个目标，就在2018年来这个全线试营运。所以在我们市府这方面啊所做的努力，跟赶工是没有关系。强调没有赶工，只是希望达到北捷当初目标。不过对于意外责任归属，林佳龙则表示还要进一步厘清。目前就是说对于交通维持计划，没有加以落实，尤其是相关的这一个吊装，这些钢构这个部分，我要了解说施工单位它是依据什么样的这个交通维持计划在实施的。上任才三个多月就发生重大公安意外，虽然林佳龙强调一切配合北捷，但相关的政治责任恐怕很难撇清。记者综合报道。